上房的上房，上树的上树，帮我找一只鹦鹉。哎呀，一定要抓到它，还是不能伤害它，最好连一根羽毛都不掉。这再抓一只鹦鹉，是小燕子养的，名字叫做坏东西。抓鹦鹉？嗯，哎，花妈，你的手怎么了？哎呀！小燕子，小燕子，嘘！哎，坏东西！哎，你看，太后那脸都气绿了。精彩，太精彩了！哎，这皇宫里的戏可是越来越好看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啊啊！皇后不要动，大家小心，帮忙抓住这只鹦鹉。上去，抓他的脚，不要抓头。还珠格格吉祥，奴才叫小继子，在进士房当差。将来这鹦鹉要再飞了呀，您尽管找小继子就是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原来这只鹦鹉是你养的。是的，挺调皮的鹦鹉，可是很好玩的。你给我，小心，小心。好了好了，这鹦鹉大闹御花园的戏演到这儿可以落幕了吧？该散戏了吧？
该干什么干什么去了。皇阿玛，你的手怎么了？啊，摔了一跤，受点小伤，不碍事的。哦。老佛爷不放心，一定要选太医。嗯。皇阿娘，儿子送您回宫。恭送皇上，恭送老佛爷。坏东西，坏东西，我们要定个规矩了。以后呢，你绝对不可以出去乱逛了，听到没有？你一定要认清自己的家，认清自己的主人，听到没有？如果你下次再飞出去，那我就把你抓回来，拔掉你的毛，听到没有？坏东西，坏东西！哟呵，他居然会跟我吵架！坏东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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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坏东西！